Hello， 小伙伴们，欢迎收看 Dealmoon TV。家中日常清洁工具少不了吸尘器，黑五期间正是入手的好时机。市面上的各种品牌、型号多不胜数，价格从几十到几百，差别巨大。到底哪些吸尘器最好用，性价比最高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视频开始前，请点击红色按钮关注我们的频道，点击右下方小铃铛就不会错过更新啦。戴森 Ball Animal 2直立式吸尘器。戴森吸尘器一直以吸力超强而闻名。这款 Ball Animal 2直立式吸尘器吸力高达227空气瓦特，是戴森旗下吸力最强的一个型号。对于铺地毯又有养宠物或者掉头发比较多的家庭来说，入手一个强有力的吸尘器可以让清洁事半功倍。标配版附送3个配件，方便清洁楼梯的吸头，方便清理细缝的2合1吸头，以及最受欢迎的适用于清理毛发的免缠绕涡轮动力吸头。现在在戴森官网购买，还送价值高达$100的3件套配件套装，非常划算。戴森 V11 Torque Drive。 虽然 V11 Torque Drive 已经被吸力更强、集尘筒更大、主吸头也更宽的 Outsize 版本替代，但它更轻盈的重量和身材依然是中小户型的好选择。不用拉电线，非常轻巧，可以随便拿到不同的地方使用。紧凑的设计可以更轻易深入大多数家具底下，也能轻易转变成短的手持吸尘器，用来清洁沙发、床垫以及汽车内部都非常方便。在保持吸力强劲的同时，也有相对较长的时间续航。作为旧版，价格降了$100，性价比更高哦。Shark Apex AZ1002 双重清洁吸尘器，吸力强劲，而且搭配软绒及毛刷双刷头设计，无论是清洁硬地板还是地毯，无论是大颗粒垃圾还是细小粉尘，都能快速彻底清洁。自动清洁滚轮刷头不会缠绕毛发，很适合有宠物或者有脱发烦恼的家庭。主吸头带有 LED 照明灯，方便看清粉尘。整机密封过滤系统可以锁住粉尘，对过敏人士友好，还可以从传统的直立式吸尘器轻松一键转换成手提式，方便清洁家具底部或者楼梯等位置。Shark NV352 吸尘器虽然降价力度不大，但它是一款性价比非常高而且实用性非常强的吸尘器，属于常年热销款。它在直立式吸尘器里算是比较轻巧的一类，可以一键拆卸地面主吸头，将直立式吸尘器变成一个手提式的轻便吸尘器，方便清洁楼梯等位置，还附送一个清理毛发的刷头，方便清洁沙发、床垫等的家具吸头和长短缝隙吸头。必胜 Featherweight 轻便式吸尘器，机如其名，非常轻巧，不仅有4磅的重量，还只要$30多的价格。它可以很方便地从直立式转换成手持式吸尘器，用于清洁家具、楼梯等位置。如果家里不是太脏，这个吸尘器日常使用很方便。Eureka NEU 182A 直立式吸尘器，价格适中，仅重10磅，在直立式吸尘器中属于很轻便的款。内置4.1升大容量集尘筒，无需频繁清倒垃圾，附送刷头工具可以全部收纳在机身上，方便清理不同的地方。吸力对于一般日常清洁没有问题。美诺 Classic C1 卧式吸尘器，以吸力强和耐用深受顾客喜欢。Classic C1 卧式吸尘器设置比较传统，使用集尘袋，倒垃圾的时候不会造成尘土飞扬，但是更换集尘袋的后续使用成本也更高。它有6档吸力强度可选，吸头也有适用于硬地板和地毯的2档高度调节，电线加上吸尘管道也可以覆盖最远29.5尺的距离，附送3个吸头配件。必胜 Zing 无带卧式吸尘器，对小公寓住户非常友好，可以收缩的15尺电线，让你可以很方便地清洁一般大小的房间。吸尘器上的轮子以及把手，让你可以很方便地转换房间。这个小巧的吸尘器也有不错的吸力，无集尘袋，可洗滤网设计，让你节省维护成本。好了，以上是君君为大家总结的黑五必买吸尘器推荐。小伙伴们有用过以上推荐的吸尘器型号吗？你觉得哪款性价比最高呢？欢迎留言分享。
节日购物季记得多关注君君，一大波最新、最爆、最划算的折扣信息陆续来袭。喜欢本期视频请点赞分享，更多实用有趣的北美内容等你来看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